这个人呢，在2月8号，2006年来找我们看。他来找我的时候告诉我，他2这个礼拜前吐血，哇，吐很多血出来，那个住院3天，肌肉肝硬化，好，你造成那个肝硬化，造成食道的门静脉出血的吐血都出来，好，那你还有糖尿病，好，你大概最多了活2年，好，西医每次讲那活多久都很准，因为他们就要把人弄死掉了，好，那只有一条路换肝，没有药，这个西医蛮老实的。我不要换肝，换肝也是他是跟你换肝也差不多啊，也是死套。好，那他以前呢喝酒喝很多啊，喝了大概他告诉我喝好，他这个喝了很长10几年，后来有4年不喝酒，因为他肝脏不好，不喝酒，4年戒酒。当时好2月8号，2006年到我这边来的时候，好，他大便是黄色的。在医院里面检查吐血的时候，大便是黑色，好，这个时候腹胀啊，肚子胀很大，水肿，好，然后呢，双腿也肿，怎么讲也肿不起来，好，那不痛，好不痛。那介绍复诊之前，好，我先跟大家讲一个概念，好，概念，肚脐在这边，好，这是一个好，有时候那已经写错地方，好，或者说我们自己临证上要看一下。有的时候我们说其左其右，到底是以病人来说右手还是医生的右手？我们如果以卦来看，易经的卦来看，东方甲乙木在这边，我在上面，所以脾土在中间是没有问题的，肚脐是脾土，好，心在右边，好，水在下面，所以如果是其右边的动悸动，对医生来说是你的左手，病人来说是右手。按照木，好，走的方向是这样的，好，肚脐。好，木走木火箭头这样土金对，好，走的方向是这样的。在其右的动悸就是肝脏，其上动悸心脏，其本身是脾脏，其左的动悸是肺，好，其下的动悸是肾脏，这是动悸。我们从动悸可以检查。那这是易经的卦，跟《难经》里面呢讲起来，这边是东。好，那经写这边是肝有其左有动悸，好，那这个不要去争议它，按照易经来卦是这样子是对，好，那个明天我们那个肝病的病人要来复诊，我就压他给你看，他说惨叫一下，就是好吧，他为了证明我们是对的，好，看看他是压其右边还是其左边惨叫一下，为了医学嘛，好，牺牲奉献，好，不会死的，你放心，好，那肚脐是肯定是对的，好，肚脐，那上面是心，好，下面是这个肾脏，对，那肚脐呢本身是脾脏，所以你看他腹水的人肚子肿起来，肚脐都很大。好，我们明天有空我可以给大家看看啊，有的香港的病人肚脐大了，他是像小凤梨那么大，肚脐可以大到这种程度，脾脏这个脾脏脾肿大，所以老师你怎么知道他脾肿大？你去检查他的脾脏，不要肚脐变得很大就脾肿大，因为脾脏肚脐是脾脏在管，有没有道理？好，易经的方向比较准。好，明天我测给你看，这个临床很多，我故意测给你看，好，让证明我们是对的，易经是对的。好，那出诊的时候我一看，走，这个没有胆，我当时心里面就有啊。那为什么会肝硬化？啊，当然跟他喝酒也有关系，很多人就喝酒喝了肝硬化，啊，他也喝酒有关系。好，所以刚开始的处方呢，我们开始第一天来开的处方，好，各位看。待会后面跟诸位讲如何在他身上制造日月啊。那我们用的柴胡，好，最常用的，好，大家现在耳熟能详了。以后你们看这种外面看到开这种处方，一看，哎，你们的师兄弟，好，柴胡、黄芩，好，龙胆草，好，川穹，好，白芍。白芍我们用在治疗肝脏里面用的很多，好，白芍，好，因为当时痛嘛，好，只要有肝痛，我们都可以加金铃子，好，盐湖水，好，盐湖水，这加下去还痛的话，你再加重一点就好了嘛，好，再加重一点。
好的郁金，好5钱。那我们用这个泻南补北啊，补骨子，啊还有泡腹，啊用8钱。当时病人呢腿肿得很厉害，好这个疲劳，好每天晚上3点钟醒来，他不是1点钟醒来，是3点钟醒过来啊，手脚当然是很冰冷，胃口很好，味觉很好，口渴，当然他不这个他并不喜欢喝水啊。你口渴不喜欢喝水，代表身体里面有淤血，小便是黄色的。好，他在医院里面待的那几天啊，因为吐血，大便都是黑色的。我刚刚讲有吐血，然后原血，所以大便出来是黑色的。好，那这个桂枝，好。